孟婆汤八类味也。一滴生泪，一滴生泪，苍生为重，这便是女娲族的宿命。这是我一生最美好的决定。我只是丑陋的蛇女，又何必犯险来救我？女娲一族的宿命就是守护这片土地上的芸芸众生。上天既赐予我不同于凡人之力，就有我必须去做的事。我若死于此，不但有愧天地，更对不起千千万万崇拜我的苗民前手。二钱老泪，二钱老泪。人生一场虚空大梦，韶华白首不过转瞬，又何必打破别人的执着。一瓢酿成了离愁。倩儿，我来接你了。那家伙肯定也不希望我们老惦记着他，而过得不快活。满座衣冠犹胜雪，更无一人是知音。三分苦泪，三分苦泪。要我选的话，凌莎，我宁可一开始就不认识那个人，也好过相识以后我知道自己笨，却要生离死别。你不要走。李大哥，在你心中我到底是什么呢？等我做了王后，等你哪一天做厌了仙人，来侍卫，我封你做大将军。四盏毁泪，四盏毁泪。为什么命运要如此捉弄？对不起，这次真的是我最后一次骗你了。一剑斩断了恩仇，到如今方知半生皆错，纵然你能谅解，我自己又岂能不悔？寸相思泪，五寸相思泪。只要他能偶尔想到前生，我就满足了。这样很痴是吗？情之一字，真如一叶障目。万般皆是天地，许是我太过执着。迢迢牵牛星，皎皎河汉影，盈盈一水间，默默不得语。六盏病中泪，六盏病中泪。他心智大乱，被长离剑上怨气侵袭，却忽而清醒了一瞬，只求我一件事，便是把灵光藻玉放在他身边作为陪葬。杨剑人说很对不起，不能再陪着你。卓哥哥听到他的名字，我叫云天河，就会想起天选星河，还有一个初林在家里小姑等你回来。七尺别离泪，七尺别离泪。六界众生熙熙而来，攘攘而去，何人能尽偿所愿？笨丫头，照顾好自己。我大龙妖，你给我回来！等我回来，答应我，一定要等我回来。对不起，可是我永不后悔。顾这一生无怨无悔，只是有少许遗憾。阿娘，第八位是何物？第八位阿娘忘了。小圆，快些。二姐，二姐，二姐。大哥，英绪卫，你不必什么事都自己一肩扛起，你没有自己想的那么伟大。我们手上沾满了无辜者的鲜血，我能有这个赎罪的机会也算幸运吧。小环，老大，我能同你们做这一世兄弟已经足够了。抱歉，我是个不称职的大哥，一切终于都将结束了。